屏幕前的小朋友们好，欢迎来到江苏省名师空中课堂。我是来自常熟市和市中音小学的叶老师。我是你们的小伙伴王晨宇。我是你们的小伙伴刘一星。今天又能和大家见面了，我们都好高兴，你们也一样，对吗？来，让我们一起快乐地进入今天的语文学习。今天有一对反义词要加入我们的学习，看，他们来了。来，叫出他们的名字，想想该怎么叫。大、小。用声音表示出了大和小，你们真聪明。奖励你们和他们来玩一个游戏，一起说。大还是小？还记得吗？摇头晃脑，一起来吧。一个大，一个小。一头黄牛，一只猫。那这样你会说吗？大还是小？黄牛大，花猫小。那这幅图呢？大还是小？花猫大，老鼠小。真棒！聪明的你们有发现什么吗？花猫和不同的动物比较，有时是大的，有时是小的。是的，一样东西是大是小，还要看和谁比。看，这又是谁？嗯，这是我们今天要学的课文中的冰冰，它不和别人比，就要和自己比，也给我们出了这个难题。大还是小？我们一起来听听冰冰是怎么说的。小朋友们，我是冰冰，你们想知道我是大还是小吗？那就跟着我走进我的这篇课文吧。我先给你们发布第一个任务，请你们快快打开课本，翻到96页，先借助拼音把课文读一读，尽量读正确，然后用笔先给课文标好自然段，再在文中圈出生字，好好拼一拼，记一记。小朋友们都听明白冰冰给我们的第一个任务了吧？那赶紧按下暂停键，开始吧。小朋友都读得很认真，看来你们可以接受我的第二个任务了，跟着叶老师一起来闯关。我会标，我会读。那叶老师就来替冰冰考考大家，赶紧进入第一关。我会标，自然段大家都标正确了吗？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正确，真棒！继续进入第二关，我会读。我们先来读生字词语，圈出的这些生字大家都会读了吗？看，这个生字宝宝迫不及待地过来考大家了。一起读，哒哒哒哒，注意轻声，再读，哒哒哒。这里我们要认识一个新的偏旁，双人旁，它和我们之前学的单人旁很像，小朋友也可以这样记，一撇单撇就是单人旁，那两撇就成双了，就是双人旁。跟老师读，双人旁，双人旁。小朋友，我们都知道单人旁的字是与人有关，像你、他、作业的作。那双人旁肯定指两个人。猜错了，看，它其实读赤，是一个十字路口的左半边，所以它组成的字很多，都与道路、行走、行为有关。比如，行走的行，大街的街，来来往往的往。那的也是与道路行走行为有关吗？没错，这个字啊一开始读得，看它的古字这么写，左边双人旁就是表示行走，右边是一双张开的手，正要抱上面的大宝贝，所以整个字就表示这次的行走是有所得，有所收获的。我们常给它组词，跟老师读，得到，获得，
得到，获得。后来慢慢的，得有了新的意思，新的读音。今天的课文中，它就读轻声。再来一起读，得得。课文中，它有一个朋友，来一起读准，觉觉的的觉的觉，你会记吗？老师把同学的学下面的子换成见，就是觉。真好，你想到了上节课我们学到的学字，用了换一换的方法来记。小朋友，觉得就是说我们的感觉感受。看刚才这两幅图，现在这样你会说吗？老师先来说第一幅图，我觉得黄牛大，花猫小。谁能接着说第二幅？我觉得花猫大，老鼠小。嗯，非常正确。生活中我们可以像这样用我们的眼睛来感觉，还能用耳朵感觉呢。小狗怎么叫？汪汪汪。小猫怎么叫？喵喵喵。谁会说？我觉得小狗的叫声大，小猫的叫声小。没错。再看，我们还能用舌头感觉。我觉得蜂蜜甜，苦瓜苦。不错。小朋友们，那生活中我们还能用什么感觉？还会有哪些感受呢？快按下暂停键，想一想吧。想到了吗？我们可以用鼻子闻一闻。小朋友，一起来闻闻我们穿的衣服。我觉得我的衣服很香。我们还可以用手摸一摸。一起来摸摸自己坐的凳子。我觉得我坐的凳子是软还是硬？硬。我们还能用我们的身体感觉呢。对呀，那你说说看。我觉得今天有点热。我觉得我身上要冒汗了。嗯，你很清楚地表达出了自己身体的感受，真棒。小朋友们，不知不觉我们一起说出了这么多的感受。叶老师现在最想说，小朋友们，我觉得你们真棒。那小朋友们，你们现在最想和叶老师说什么呢？按下暂停键，说一说吧。让我听听这里的两位小朋友最想说什么。我觉得上叶老师的课很开心。我觉得我很喜欢叶老师。真的吗？这让我觉得太开心了。小朋友发现了吗？这些都是我们心里的想法，是我们用心感觉到的。小朋友看，他们都能带给我们感受，我们的感觉可以多么丰富呀。学会了觉得，让我们再来认识两个和的一样在文中会变身的生字宝宝。一起来读准，否无福福和后后后。福一个人的时候读第二声，但和一牵手后就礼貌地把小帽子摘了。跟老师读衣服，衣服。后他和身子宝宝时组成词语时也变为了轻声，时候。一起读两遍，时候时候。嗯，我们的汉字多有趣呀。小朋友下课后也可以再去找找像这样会变身的字宝宝。词读好了，那短语会读吗？一起试试看。穿衣服。真棒。那这个肯定也能读好。一起大声读一读。系鞋带。那你也能说说这样的词语吗？准备好。这是在穿袜子。这是扎辫子。这是戴眼镜。这又是背书包。反应真快。小朋友，我们每天都要穿衣服，那是谁给你们穿的衣服呢？叶老师看到你用手指着自己的鼻子，赶紧来说一说吧。我自己。呀，你太了不起了，再来大声地告诉大家。我自己穿衣服。真自豪。小朋友看，字的古文字就是一个人的鼻子，鼻子在我们脸部的正中间，
所以大家就习惯指着鼻子称自己。还有哪些小朋友刚才也指着自己的鼻子呢？再来指着自己的鼻子，一起骄傲地告诉大家吧。我自己穿衣服。那哪些小朋友还会自己系鞋带呢？老师相信现在指着鼻子的小朋友肯定也不少，这比自己穿衣服还要了不起呢。来，赶紧指着自己的鼻子，更骄傲，更大声地告诉大家，我自己系鞋带。小朋友都棒棒的。那连上十后，你们还能读好吗？读时这些轻声的地方还是要注意又轻又短。先听老师读一读。我自己穿衣服的时候，我自己系鞋带的时候。小朋友按下暂停键练一练吧。来，让叶老师听一听。我自己穿衣服的时候，我自己系鞋带的时候。小朋友读的都很不错，短语读好了，读句子肯定没问题了。来，注意好小停顿，先来读好这两个自然段的句子，按下暂停键吧。老师请一个小朋友来读，其他小朋友边听他读得怎么样，边想想这两个自然段讲了什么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大，我自己穿衣服的时候，我自己系鞋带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你读得很不错。这两个自然段讲了什么呢？这两个自然段讲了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大。真好，这两段会读了，聪明的小朋友肯定下面两段也会读了。按下暂停键试试看。老师还是请一个小朋友来读，其他小朋友边听边想这两个自然段讲了什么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小，我够不到按钮的时候，我听到雷声喊妈妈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小。读得很流利，他们讲了什么呢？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小。是的，最后两个自然段也来先按下暂停键练一练。来，我们一起来挑战。有时候我希望自己不要长大，更多的时候我盼着自己快点长大。这里有一个儿化音，小朋友在读完点后快速把舌头卷起来，跟老师读快点儿，快点儿。我盼着自己快点长大，我盼着自己快点长大。那这两个自然段又说了什么呢？有时候我希望自己不要长大，更多的时候我盼着自己快点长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很棒，这么快就读正确了我写的课文，并且知道了我写了什么。那你们知道为什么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大吗？冰冰的问题肯定难不倒大家，下面就请小朋友再认真地读读课文的第一、第二自然段，用双横线画一画哪些时候冰冰觉得自己很大，并想一想为什么这样的时候冰冰觉得自己很大。快按下暂停键开始吧。小朋友都读得很认真，那什么时候冰冰觉得自己很大？我自己穿衣服的时候，我自己系鞋带的时候。这样的时候冰冰为什么觉得自己很大呢？因为冰冰自己的事情能自己做了，所以觉得自己很大。是啊，自己的事情能自己做了，多了不起啊。读一读。很大。有什么区别？很大要比大还要大好多。是的，很大我们还能说好大，非常大。看来冰冰在自己的事情能自己做的时候，真的觉得自己已经长大了，感到非常自豪。我们再来读一读，体会一下。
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很大，我自己穿衣服的时候，我自己系鞋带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那小朋友们，你们又是什么时候觉得自己很大呢？快按下暂停键，也自豪地说一说吧。老师来听一听大家说的。我自己洗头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我自己叠被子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冰冰也来了。我帮妹妹打伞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小朋友，你觉得这时的冰冰怎样？比我们还要大，因为他不仅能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还能帮助别人。是啊，这时的冰冰真成了个小大人。那小朋友们，你们也是这样的小大人吗？比如我帮妈妈洗碗的时候，我给奶奶捶背的时候，还是……快按下暂停键，想一想，夸夸自己吧。我帮妈妈浇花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我给洋娃娃做衣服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小朋友们，恭喜你们揭开了我大的奥秘，你们是不是觉得自己比上课前大了？一起开心地说出来吧。我觉得自己很大。小朋友们，为奖励你们，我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再大一点的机会，能把一字写好看的小朋友就能长大哦。小朋友们赶紧加油。要写字先观察，一看字形结构，二寻关键笔画，三定起笔位置。谁来说？一是独体字，它的关键笔画是撇和捺，撇和捺要舒展。是的，如果撇捺在上面，就像大伞头顶撑；现在撇捺在中间，就像小鸟展翅飞。嗯，来，伸出你们的小翅膀，来模仿下撇和捺。小朋友学的真像，叶老师送漂亮的衣服给你们吧。仔细看看，你选哪一件？我选下面第一件，上面这件衣袖太长了，最后一件袖子一个长一个短，只有下面第一件好看。你真有眼光。小朋友，其实一就是一个象形字，撇和捺就是衣服的两个长袖子。现在知道怎么把一写得更好看了吧？撇和捺要写得差不多长，都要在竖提的上面。是的，像一这样有撇和捺的独体字，撇和捺一定要写得协调，这样才平衡好看。看，像我们之前写过的和、大、木、天，撇捺都很舒展，落笔基本是齐平的。好，第三步，定起笔。一，第一笔点在上半根竖中线的中间靠上一点。嗯，你说的很具体，我们按着笔顺来把一写进田字格。点到竖中线，撇要舒展，提有力，捺同样舒展。记住了吗？按下暂停键，在书上描一个写一个。叶老师看到这个小朋友写的很不错，和他一样写好看的小朋友，竖起大拇指来夸夸自己吧。我自己能写好一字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很大。一字我们写好看了，记住了。那其他的生字有什么好方法也能把它们都牢牢记住吗？课后请小朋友再动脑想一想，记一记。好，小朋友们，在今天的课上，你们又长大了不少，叶老师真为你们高兴。是啊，课堂上，我们现在比刚才多学了点，进步了点，就是大。同样，在下课后，在生活中，
我们把一件事做得好一点了，我们懂事点了，都是大了。小朋友们，很高兴今天能认识你们，你们聪明地揭开了我大的秘密，我也和你们一起更好地知道了什么是大，怎样让自己很大。那下次见面就让我们约定一起来找找我们小的地方，然后再一起努力，让小的地方都慢慢变大，让我们都变得更大，好吗？小朋友们，再见。小朋友们，叶老师也要和你们说再见了，让我们一起期待下一次和冰冰的见面。小朋友们，下节课再见。再见。